每一句闽南谚语比喻不了解当事人的辛苦而任意批评。闽南谚语：白顶做个老官，白卡欠个老母。比喻不了解当事人的辛苦而任意批评。闽南谚语取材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。